让我来给大家推荐一个绝佳的旅游胜地——福建宁德霞浦的大金沙滩。大金沙滩位于宁德市霞浦县顶1号大金沙滩度假村，这里最佳游玩时间是每年的5月到10月，此时气温适宜，海水温度较高，非常适合进行各种水上活动。来到这里，享受阳光沙滩和海浪的乐趣。细腻的沙滩和清澈的海水特别闻名，是一个理想的游泳、潜水、冲浪等水上活动场所。这里还设有美食餐厅和度假酒店，为游客提供舒适的休闲环境。沿着东海1号行驶在海岸线，可以俯瞰整个金沙滩景区和壮丽的海景，是拍照留念的理想地点。无论你是想来放松身心、寻找乐趣，还是想了解历史、感受文化，这里都是你不可错过的旅游胜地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赶紧行动起来，我们来一场霞浦的相遇吧！